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紫薇，我是古言。欢迎收看《人为言亲》。本期主题是陈德容、浪姐连环翻车，一公划水全网潮，二公分组没人要。今天浪姐又出新瓜了。上期陈德容和王蓉太后 VS 卷王大战还没有消停，今天二公分组直接上演全员避雷名场面。陈德容推销自己惨遭冷场，吴宣仪被迫接盘，生无可恋。感觉到他和娃娃最后绝望到摆烂的这个心情啊，都溢出屏幕了。那么咱们今天就一起来聊一聊这场连环抓马背后，到底是陈德容真的带不动，还是节目组在搞事情呢？王蓉和陈德容的矛盾起因是训练理念产生的分歧。陈德容在舞蹈方面几乎是零基础，所以希望逐拍抠细节，以确保动作准确，这也算是他基于自身能力的一个合理诉求。而王蓉作为专业的唱跳歌手，主张先整体学习动作框架，提高效率。他的想法呢，也是为了团队在有限的时间内呈现更好的舞台效果。这里就事论事呢，其实本来也没有任何问题，只是陈德容和王蓉加上黄英的这个沟通呢，确实是有点错位了。就很像我们上学的时候啊，老师讲题，然后老师在上面问这个题会了吗？还需要细讲吗？这个王蓉呢，作为一个学霸，他有时都在喊会了会了，这么简单，我们就继续往下进行吧。而后进生呢，差生陈德容啊，就苦不堪言，就卡在最基础的那个知识点上过不去。这个时候呢，再蹦出来一个热心大姐黄英，再指着一个差生说啊，老师啊，他没听懂，咱们得等他懂了才行。可能本来那个差生呢还能接受啊，下来再继续询问老师啊，结果呢就是这样被公开处刑，反而这个逆反心理就上来了，恼羞成怒了。就像宋丹丹之前在采访里边也说过啊，当人陷入了极度的自卑情绪里边，会变得特别不可理喻。你这个比喻真的太贴切了。其实到这个地方呢，我还觉得他俩各有各的道理，只是立场不同而已。但是其实这个陈德容他有一个事儿，我觉得说的还挺好的。嗯，他来这个节目呢，既然就是我对这个东西不擅长，那我就变成咱们之间私下的关系搞好一点。他的意思呢，就是说咱们来了之后呢，这只是一个节目，也可以看作是一个游戏，对吧？因为到最后又不可能成团，成了团他们也不可能出去演出，对不对？最后只是一个节目效果，但是我们私下的关系搞好一点，这个是真的。以后都在娱乐圈里边，大家互相帮帮忙之类的。我觉得他这种想法有时候也还行，不是说完全是错误的。有的时候呢，我们上班可能就是为了去搞一个人脉关系之类的，这些东西有时候可能比职业的能力更有用。这样，他的想法是挺好的，但是其实整个团队里就是他的脾气最大。对，没做好而已。因为他做不好以后，可能是有一些恼羞成怒了哈。本来王蓉是就这件事情来讨论，我是在讨论这件事情应该怎么去做，但是黄英呢，他的这个话就给这个整个氛围定了个调，变成批判他说，因为你不好，所以这个事情进行不下去了，所以给定了个方向了，所以陈德容接受不了，他当下的那个心情不好，我是完全能够理解的，但是他的那个态度，我是不认同的。王蓉也有自己的这个坚持，嗯，她来是为了唱跳舞台来的，对，然后可能也能制造一些流量，翻红一下。有听说她可能是24小时之前临时过来救场的，对。对吧？所以说，在她看来呢，就是我把这个专业搞好，我的职业能力搞得最好，咱们私下的关系呢，反正就是一个临时合作的关系。对我是唱跳的，你是演戏的，咱可能一辈子也碰不到了。对吧？所以说对他来说，这个舞台是非常重要的。所以两个人呢，就是这种理念产生了冲突，最后造成了效果不好。但是你说谁对谁错呢？其实我也看不出来，两个人都有各自的道理。从立场上，两个人都没有错。王蓉她想要的是什么呢？是我要基于我的那个职业素养，我要把我的比较好的一个表现展示在舞台上，我要有为自己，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工作的一个机遇。他想要表达自己，而陈德容呢，他对于综艺的这个理解呢也没错。哎，浪姐要的就是这个人与人之间的关系和对吧碰撞，他要的就是各种效果，也确实没有错。但是我觉得在这个摩擦的过程中，他们本身产生了矛盾摩擦以后的这个过程中，王蓉其实还是有要积极的去向他表达的修补，想去修复这个关系的。比如说他们当时他们三个人坐在地上在那里聊天的时候，王蓉是主动挑起来说我们大家来个坦白局，对吧？他就坐到陈德容的旁边去，说到这个问题，哎，我们是不是一个理性和感性的一个碰撞啊？
陈德容当时说这个话的时候，就是有点不太友善，所以他俩那肢体语言真是骗不了人。陈德容又侧开了一点点，最后王蓉的那个表现也看得出，王蓉也挂脸了，也往后撤了一步，那就这样吧，表面关系吧，就这个意思。其实这里能看出啊，陈德容和邓萃雯也形成了一个对照组。他们俩，邓萃雯的年龄会更大一些。作为一个TVB 出身的这个那个香港明星哈，你会感觉出他那个吃苦耐劳的这个劲儿会更加明显。他明显就是我跟不上我就硬跟。其实，在整个过程中啊，包括曹颖，你可以看出几个年纪大的，包括曹颖、叶童和这个邓萃雯，他们在跳舞的过程中都跟不上，在整个排练的那个镜头里都看得出他真的是很吃力。但是最后呈现出舞台效果，就是邓萃雯也好，叶童也好，他们都在努力的去做这个事情。当然，他们的整个氛围也是非常好的。而陈德容是划水，他就选择了逃避，他选择了回避这个事情啊。你把我的动作修得更简单一些，然后把跟大家3个人的这个动作变成你们2个人的动作，我自己单独的，就想各种办法去逃避这个问题。我觉得这也是一个态度的一个问题。二宫舞台看得更明显了。这个《本草纲目》他只唱了一段戏曲啊，然后其他的2个人负责舞蹈和唱，对吧？其实陈德容在这个地方也挺难受的，他取代了那个卡琳娜，然后成为了卡哇伊中的一员。所以，但是他又不会，因为大家呢肯定是要选那个娃娃唱跳的，对，娃娃和这个吴宣仪肯定是要选唱跳的，对，他就只能安排他唱一段戏曲，但是唱歌他也不太好，所以说就只能说中间过渡一下啊，这个作用。所以吴宣仪非常的后悔，她本来没选那个卡琳娜，也是想再选一个更好的那个唱跳歌手，结果没想到卡琳娜换成了陈德容，他是悔的眼泪都出来了，我感觉他当时真的哭。他第一次没选啊，那这个肯定怪他了，因为他作为队长，这个事儿这个性格其实也不太好，就是说总想看到有没有更好的。对，他老想往后看看，看有没有更好的。实际上人家前面都是卡哇伊，都把这个组合名都给喊出来了。然后娃娃为了给卡琳娜撑一下腰，拔一下份儿，也是拒绝了，第一次是拒绝了吴宣仪，对，轮空了一次。晴天霹雳！我面他灯的时候，我不知道补齐的时候只能选一个，我以为是差2个人就可以选2个人，我是以为是这样补齐的，完全是出乎了我的意料了。这个生意很难做，很难做了。所以说这个东西就是你队长的锅呀，你当初没想好啊，对不对？他上来的时候，你就先看着他，你自己熟悉的人，对吧？他有一定的专业素养，然后你就直接先留下，再往后看，他还有一个名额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你到最后选来选去，有可能会选到一个，不如这个都剩下了。对，都是选剩下的这种人才的这个过程啊。所以说，这个性格其实大家也应该避免一下。是。而且在这个整个选角的过程中，你能看得出他对陈德容，最后被选到了以后，他们整个选歌的过程中的那种绝望，就是躺平的那个状态。为什么你们没劲儿换了？我们怎么换应该也没有别人多了，摆烂了。最后选的那个《本草纲目》嘛，也是一个说唱为主的一个呈现。但是你看前面我们说王蓉跟他沟通不畅啊，造成了陈德容心情不好。但事后我们从那个切片来看，陈德容也是被这个吴宣仪也是哄成了胚胎了都。但事实证明哄也没有用，就是你不练或者你不好好练，你的实力不济，怎么哄都没有意义了。在一公舞台上，王蓉和陈德容的表现呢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王蓉在免我蹉跎苦舞台中全开麦演唱，并完成了高难度后空翻，展现出强大的实力和舞台魅力。相比之下，陈德容因动作松垮慢半拍，表演全程划水，就连拉票都忘词儿。尽管如此，团队总分垫底触发淘汰机制，王蓉却因为现场观众个人喜爱度低出局，陈德容凭借琼瑶女主光环晋级。这一结果引发了网友们的一个强烈不满，质疑赛制不公，认为实力选手为流量剧本牺牲。很多网友在看节目的时候，对于王蓉后空翻镜头被剪的这个事情呢，提出了质疑。但是其中确实存在技术限制和叙述导向2种可能性。如果说穿旗袍后空翻可能画面不好看，算技术层面的一个解释呢，也有可能是节目组为了强化陈德容划水拖累团队的一个戏剧冲突，刻意的弱化了王蓉的这个高光时刻，以达到制造话题的目的。这个也不好说，因为他这个穿旗袍后空翻在逻辑上它不太成立。
我看了一下这个镜头，应该就是一个高抬腿，然后就结束了。劈腿的一个动作。对，因为你一后空翻，它就走光了，这个是它反而就整个画面就更不好看了。所以说这个芒果台好电视台，为了能制造这个流量，对吧？无所不用其极啊。当然，这个也是它的一个终极的一个目标，因为人家电视台也要赚钱，对吧？但是他对这个整个市场呢，其实是没有一个很好的审美提高的。你比如说原来就是经常去批他这些有一些低俗的东西，包括我们前一段时间说的《再见爱人》这个事儿，《再见爱人》啊，就是赞助商不太愿意赞助这个节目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个离婚综艺，它没有什么正能量，它就是吵来吵去的一个综艺。那哪个品牌想出大价钱去赞助这么一个综艺了？所以说，《再见爱人4》才刚刚开始扭亏为盈。因为麦琳的出现实在是流量太高了，前面3季其实都是赔钱的，包括这个浪姐呢，你忘了浪姐第1季的时候，对吧？他们是怎么营销浪姐的？扯头发，就是30个女人互相扯头发，就营销这种恶俗的东西。哎，但是反而第1季他好好拍了，他要是这种反差感，这种话题度，哎，大家都觉着这30个女人有可能怼来怼去的，有可能会造这个话题。但是呢，我就好好拍，就让他们努力的去进行这个舞台公演，对吧？然后网友们发现有这个反差，就更关注他了。所以说第1季的专业程度也是最高的。对，到了现在第6季呢，其实大家已经熟悉这个，因为广电不允许你炒作这种流量了，对吧？争议的这种流量，哎，他反而就开始，哎，大家好像觉得我要好好拍了，但我就不好好弄，就专门去搞这个话题度吧。所以说浪姐6呢，其实在专业程度上确实是前面5季里边最差的1季，大家看不出来什么很多，也可能就是前面请过100多个明星了，已经越往后越跑请，所以说这一季的网红啊，包括这个卡琳娜，她是搞 cos 的，是吧？就是已经找不到一个更合适的人了。所以说这个整个电视台的逻辑呢，它就是为了流量，为了这种反差存在的，大家看看就好，不需要那么在意，就看看热闹就好，是吗？这王蓉和陈德容的这个事件呢，确实也折射出这个竞技类的这个综艺行业的存在的一些问题，比如说咱们的剪辑伦理方面呀，高光镜头服务于话题人物呀，弱化实力选手的个表现，以制造话题和冲突。另外，合约的这个霸权现象也比较突出，临时救场的这个艺人缺乏资源倾斜，王蓉提前24小时救场，却惨遭一轮游。情怀消费呢，让过气艺人靠着这个回忆杀呀，就能抵消业务能力的一个缺陷。可是陈德容的琼瑶滤镜真的能够抵消他在舞台上划水的这个争议吗？也不尽然。也许节目组并没有针对王蓉个人进行打压，但是综艺工业固有的这个规则，包括话题优先呀、合约捆绑呀、剪辑叙事，导致实力派沦为系统化牺牲品。在当下综艺市场，制作方呢，为了追求收视率和话题度，往往会忽略节目本身的这个质量和公平性。毕竟咱们网友们的这个审美也在觉醒，大家也开始慢慢的厌倦了这种剧本化的综艺的这个套路。其实王蓉她在淘汰后还发了一篇微博，说是这是我期待了6年的一个舞台，对吧？所以说第1轮淘汰就比较惨，这个自己希望的这个唱跳的东西啊没有表现出来。这个东西呢，我们也可以理解，王蓉呢以前也是话题女王，她小鸡，对小鸡，然后还搞过直播之类的。她的这个为什么网友给她的就现场观众吧，给她的这个票数比较低呢？因为原来她也有一些过于恶俗的去炒作自己的这些东西，没有真正的好好的在唱这个歌。其实她现在表现出来，可能想过来了，这个东西我一定要用专业去征服观众，对吧？她中间有很长一段时间，其实她成名很早，我们上大学的时候，20年前，04年，对，20年前唱那个我不是黄蓉，对吧？后来还有哎呀，后来就变成小鸡了。就是哎呀，我不是黄蓉呀，爸爸妈妈呀，真是当时我们真的是耳熟能详，对呀，就特别喜欢很火呀，当时。对，而且当时好像铃声吧，大家可能还没有那个时代，那个时代我们的手机铃声都是用这种歌曲的音乐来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，我觉得他个人吧，就是可能他也说过，他自己在网上也承认过，我就是想红，所以他在很多时候他会营销一些那种很另类的一些形象，比如说小鸡这种啊，还有他那个在美国发行的那一系列的那个专辑的那种比较
我们无法理解的那种音乐形式吧，其实也是想红。包括他中间还有一首，我记得他曾经还有一首歌叫做《芙蓉姐夫》。对对，当时也是擦了个边，芙蓉姐姐的那个对对走了一个，对吧？是也是因为这些也造成了很多争议。但是他现在呢，你能看得出他的态度就是真的很想认真的去搞音乐，他也是有实力的。曾经我一直认为他也是个比较恶搞的一个艺人形象。但是实际上，你看他唱歌也好，包括他，因为他也是有作词作曲的能力的嘛，他那些歌还是很不错的，能感觉出他是有实力的。只是说，可能在某种程度上，他的那个机会总是没抓好。最后呢，为了一些话题呢，他也是拼了。但是等到他真正走到这个话题中心了以后呢，他又开始搞专业了。这个总是跟大家的期待相悖啊。但这次我觉得可以的。大家很多人都在呼吁让王蓉能够复活。他说，即使不复活，我也会报名下一季的这个浪姐。央视不还力挺他了吗？力挺了6次，对吧？王蓉其实是这个样啊，就是他给观众们的感官可能也没有那么好，所以这个东西淘汰呢，也可能是情理之中的，也不要太过于这个去夸张的去说是节目组去搞了它，对，因为这个东西你搞这些东西大家都有印象的，不是说我说过翻篇就翻篇了，我想好好搞就好好搞了。你当时那么红的时候，你干嘛去搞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？这个东西也是比较奇怪的，其实还不如卖腐。朱旭丹和这个王珞丹，然后后来又缠着李晟卖腐，这个东西也是。去年其实我们还想做一个专题啊，就是这综艺节目里面卖腐的这个现象越来越严重。这个叫卖腐吗？不是营销姐妹情吗？是，就是卖腐。那真没看出来，其实确实没有看出来。我觉得王珞丹跟朱旭丹没让我看出任何腐的这种感觉来。网友的评价吧，其实大家能感受这个事感受的比较深，因为原来只有男性参加那个节目，比方说选团呀之类的那种节目，可能就卖腐的比较多。现在慢慢蔓延到女性的综艺里边，其实也这个样，这个就看起来就比较奇怪。反正不要老感觉像一个人体挂件一样去缠着一个人。对，王珞丹好像是看起来很宠这个朱旭丹那种感觉。然后在那个第一次的那个开篇里面，朱旭丹是一直在跟王珞丹在互动嘛。但是据说啊，也有一些网友们说，是不是因为李晟后来有一个翻红的现象了，然后朱旭丹又开始拉着李晟一起在做这个，就是一些炒作？有可能啊。因为王珞丹其实刚开始是节目组看好的一个人选，当然现在她表现的也非常好，就是看看她能不能走到最后。但是李晟其实大家就觉着洒水了，可能过去就算了，因为李晟现在的代表作其实也并不多，除了一部爆火的《还珠格格》之外后续没有什么力量。对，所以说靠着这个节目呢，感觉李晟也能翻红一下。我觉得他唱歌唱的还可以，他的唱功确实是出乎我意料，因为他跟着一些专业歌手在一起，也毫不逊色的那种感觉。包括辣目洋子也是，他们那一组就我都觉得哇，那个声音一出来，可以，就是所以你看当时叶童选李晟，也是因为他一看他就是想找 vocal， 他选了一个黄莺，选了一个李晟，就是想找 vocal。对，然后那个蒋一乔可能大家有很多人不知道，香飘飘集团的千金，他在参加这个节目之前呢，就说我是为香飘飘来选代言人来了，然后看一看现场的姐姐们哪一个适合当香飘飘的代言人。香飘飘大家都懂，很接近娱乐圈，是吧？蒋一乔算是中国顶级的富二代，所以说参不参加综艺，娱乐圈这个东西也无所谓，主要是为了宣传他们家的这个产品来的。